哇，都加了那么高了，牛逼！玩什么娃娃鱼缸呢？带了几个漂亮的闺蜜。出发，不耍了。吃鱼生只有第一次和无数次。六哥，这个鱼缸怎么2天不见又变绿了呢？这个大鱼缸不知道水放的怎么样了，进去看看。六哥，你爬这么高干嘛？哎呦，昨天晚上我们刚开始加水，加着没水了。你放水把小区的水都放停了？那么夸张，我们这里能装多少水？是整个小区停水了。哎呀，你们估计就像老杨说的，给中午饭早晚都。就加的一点点就停水了。那这个缸什么时候能放鱼？水都没放好，你想放鱼？你得把水放好，养好水先呢。还有这么多东西没装。把这个桌子搬走之后，这里宽敞多了。那肯定啊，不然走路都难走哦。怎么还养了只宠物鸡啊？什么宠物鸡？看你最近辛苦，给你加鸡腿的今晚啦。跟姚师傅一样啊。你这个缸又绿了，你不刷一下吗？刷呗，反正没有水。走了，老六出发。干嘛？去哪里？我这正刷鱼缸呢，这么大鱼缸正在加水，然后水来了就去加水啊。不刷了，回来再刷吧。不行啊，让它刷完去啊。我带了几个漂亮的闺蜜。走，出发。啊，那个鱼缸不刷了？不刷了。哦呦，你这个老六一听说有漂亮的闺蜜，真的是。哎呀，最近你也累啊，主要是带你去玩嘛。野餐必须得带点好东西。走，出发。没有什么能够阻挡。最近姚500这么辛苦，你不叫他？有漂亮的闺蜜，打电话给她去。天马行空的生涯。我在六井很想你，幸福路520号520。哎呀，兄弟们，幸幸福福！来，兄弟们，我们遇见了一位大美女啊 ！Hello， 你好，我也是你的粉丝，已经看了你应该有2年、2、3年了。哇，那是我第一部粉丝。对，很优秀。你看今天一堆鱼生佬在这里，全在惦记我的鱼缸，难搞哦。六哥的鱼缸包爆满，经到波埃及全部给你安排到位。埃及啊，我不搞哦。我来放水，我来切，确定了吗？安排。Nice， 兄弟们，来六井必吃的正宗的鱼生。俗话说，切鱼生先切配料。兄弟啊，这刀工可以哦。反正我惦记你那个鱼缸很久了。又惦记我的。哎，走了。姚500，你个粗人，你整这种好不好哥？你看啊，哎呀，有2下子哦。 500不是乱拿的。你那个切的跟钢筋一样粗，你自己吃哦。还不用习惯这个刀，我拿我的刀出来又不一样啦。这个安排这条鱼可以吗？这个你自己吃哦，正宗野生的吗？哦，不搞。那么这个搞得吗？啊，六哥，这个才是主角，刚才那个是开玩笑的。我要清道夫哦，我回去了哦。马上搞了，安排，能不搞点蓝刀啊之类的？有的。好，哎，稳了，兄弟们，这回。哎呦，这声音够解压哦，手法可以哦。肯定的，切一点松飞给六哥，可以，口水都流到下面了。看到这个什么鱼啊？是呀，哇，鱼生的天花板。这个鱼就是为了鱼生而生。可以。哎呦，这摆盘真有实意啊！哇，这小亮亮什么鱼啊？蓝刀，鱼生界的老师来吃这个。啊，可以。搞定，怎么样？流口水没，兄弟们 ？Oh my god！ 来，开吃！老杨，老爷子，是啊。哎呀，这鱼生亮啊！这么亮的鱼生，六哥不来喝点啊？是不是少点啥？安排，我备有了。你看，喂，这个特地带过来的。哦，这个可以。这个鱼生啊，得赶紧趁新鲜吃。来，我早就忍不住了。哎呀，什么都来一点。
蓝刀，哎呦，劳斯莱斯了，来，粉丝先吃，我替你们尝一下。这蓝刀真的脆，相当得分。吃鱼生只有第一次和无数次，吃了就停不了了。真的根本停不下来。吃过鱼生，百鱼无味啊，六哥啊，对对对，懂哦。这一大块鱼片，这满足感拉满了，爽啊！这个味道，来，表妹，老鱼配哈酒，美滋滋。来，叔叔，我很喜欢喝这个酒，真的，这款毛铺绿桥，它每一滴都是5年陈酿，草本加持，喝起来没负担。懂货，必须的。小酌微醺，正合适，舒服的很。干了吗？干就干。哦，来，给我们董事长来一点，董事长。真好吃。我们家董事长没加我之前，他不敢吃鱼生的，加了我之后，吃了一次就停不下来了。来，再来一大口。哎呀，在这里吃着鱼生，看着这么好看的江景，绝了，舒服。到位！今天跟六哥尝一下这个蓝刀啊，鱼生中的劳斯莱斯，还是六哥会吃啊，必须的。我尝一下啊，我地道的广西人呐。这个蓝刀吃起来好有嚼劲啊，很脆，连骨头都在里面呢。六哥今天跟你沾光了啊，都是你。哎呀，满足这鱼生，这酒，你看这景色，帅呆了。得分。来，兄弟们，鱼生吃完回来，小区也来水了，你看，哇，都加了那么高了，还是老六聪明啊！我出去的时候没关水阀。老姚，检查了有没有漏水啊？掂冇掂？掂個碌蔗，可以。